你是堂堂侯爷，早就应该开个小灶。只是这厨娘的人选还是仔细斟酌为好。刚才李嬷嬷将温宁说的一无是处，老夫人自然是不放心的。老夫人，我家堂里手艺也不错，若是说起照顾侯爷，还是咱这家生子来的实在。老夫人自是听出了这话里的意思，笑着问谢金兰：可是教习嬷嬷没将堂里调教好，听堂里说你们昨日并未同房，还是听松院进了旁人，打扰了你们的兴致。温宁当然知道老夫人这话的意思，刚才李嬷嬷就是这般污蔑她的。谢金兰故意面露难色，像是有什么难以启齿的事儿。老夫人见状，立刻屏退了下人，屋内只剩下他们祖孙三人。谢金兰的目光一直将温宁送出门外，直到看不到那个纤细的身影，这才回过神来道：是孙儿的错，是孙儿自己提不起兴致来，为此还特地买了本小册子。他说着就装作惊讶地拿起桌案上的小册子道：就是这本，孙儿那日不小心弄丢了，所以那晚一直不得章法，没想到是被哪个下人捡去了，还交到了祖母这儿。谢金兰说完，还朝着谢婉使了个眼色。谢婉没想到一向不苟言笑的弟弟堂堂安远侯竟会演戏了，老夫人听了可心疼坏了，没想到自己的孙儿不但不能有子嗣，连那事都……那现在如何了？孙儿觉得这食欲好了，身体也就好了。老夫人这才松了口气，连连点头道：如此甚好，如此甚好。看来那个叫温宁的丫头确实是受了委屈。依祖母看，身边总得多几个贴心人伺候才是。不如这样安排吧，逢单日子由堂里服侍，双日子便叫温宁来伺候。孙儿觉得这个主意可还妥当。老夫人到底还是卖了李嬷嬷3分薄面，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谢金兰哪还有不答应的道理？她这边安抚好老夫人，出了怡福堂便问清风：今儿是什么日子？单日还是双日？回主子，今儿是初五，单日子，主子可是有什么安排？谢金兰没说什么，只是摇了摇头。温宁因为身上的伤牵扯着，回膳房的路上走得很慢，他一路上心事重重，觉得自己再这样下去，不是死在李嬷嬷手里，便是毁在堂主的身下。就像这2日，他不但护不住自己，还连累春杏受罚。侯爷一早直奔柴房，李嬷嬷便猜着是春杏多了嘴，回来不但挨了李嬷嬷10个板子，还被用针扎了嘴，还罚了他2个月的月银。没了月银，家里病重的娘亲便会断了药，他怕娘亲死。春杏哭得伤心，温宁的心仿佛被人揪着，生疼。他需要钱，给春杏的娘亲买治病药，也给自己买堕胎药，可这些钱从哪里来？温宁正在伤神之际，一道黑影从背后而来，一双有力的手臂环住他腰身，还不等他反应过来，便被那人拖进了旁边的假山之中。温宁以为又是堂主那个登徒子，张口便咬上了捂住他口鼻的手。谢金兰感受到虎口处的柔软，贝齿欲要发力，却又下意识地松了力道，舌尖无意间拂过被贝齿咬过的白印，一阵酥麻感瞬间顺着他的掌心蔓延开来。谢金兰不禁闷哼一声：对不起侯爷，我以为是堂主。温宁点点头：放心，他以后不敢再欺负你。温宁此刻还被谢金兰抱在怀里，整个人都是悬空的，2只脚垂在他小腿处，小幅度的左右试探，无助的想要寻求一个落脚点。谢金兰打算把温宁放下来，可这才发现这座假山里面是个不规则的拱形洞，上宽下窄，下面根本无法同时站立2个人。谢金兰索性寻得身旁突出的平整石块，沉着地抬起一只手，撩起衣袍下摆，自己先坐到了石面上，而后他手掌在温宁腰间轻轻一托，稳稳地将人按在了自己腿上。温宁顿感羞耻难当，心脏几乎要蹦出来，一双柔体抵着谢金兰坚实的胸膛便要往后撤。不行！谢金兰钳住他腰肢，轻易便将温宁的身子捞了回来。老实点，这里可不必书房。温宁顿时僵在他怀中，不敢动也不敢再挣扎。假山外随时都有人经过，若是被人看到他和侯爷在此，不知又要掀起什么风浪来。他们可曾为难你？
老夫人和大小姐都是心善的，未曾为难奴婢。温宁话里的意思，老夫人和大小姐都是心善的，那心不善的便是李嬷嬷了。以后若有委屈，尽管来寻本侯，本侯一时半会儿还吃不了你。谢金兰这话说的，一时半会吃不了温宁，便是早晚要吃了他。侯爷，温宁大着胆子，终于说出那句话。侯爷，能不能借奴婢点银子？谢金兰一怔，这还是头一次有人敢问自己借银子。要多少？可是遇到难事了。5两，3两银子给春杏娘亲抓药，1两银子给自己堕胎，剩下的1两还要保证和春杏未来2、3个月的吃喝用度，勉强能够了。温宁并未说要银子做什么，谢金兰便也没再追问。国在府里不曾随身携带银两，你明日到庭松院来取，可好？谢侯爷。只是区区5两银子便把这丫头难成这样，谢金兰本不该再逗弄她，可还是不想放过这大好的机会。那你何时还？奴婢等发了月银便还给侯爷，只是日子要久一些。像温宁这样的粗使丫鬟，在侯府每月是1两月银，可她被李嬷嬷罚了3个月的月银，侯爷这5两银子，她不吃不喝也要攒上半年多，大概要半年多。这么久？见香蕉玉嫩的那张小脸上，眼睫微微垂落，在瓷白的肌肤上投下2弯颤动的阴影。谢金兰心头一紧，言归正传。不如这样吧，除了这5两，本侯每月再多给你5两，不需要归还，但以后每逢双日，你需到庭松院里侍奉，如何？温宁点点头，抬眸正对上谢金兰审视的目光，香色上衣衬得她肤色如新雪初起，一截细腰不盈一握，连接着深棕色的下裙，随意地在谢金兰腿间铺展开来。本侯选的衣服可合身？温宁瞳孔骤然一缩，尤其想到里里外外都合身，他答非所问。奴婢要回膳房了，要不又要把差事耽搁了。谢金兰看着他侧脸至耳后大片绯红，这才满意地放过了他。听松院的小灶房里，温宁已将调配好的堕胎药倒进药罐，他盯着那翻涌的汤药，心里有说不出的滋味，泪水却止不住地砸进药罐。温宁在心里直道对不起，对不起这个小小的生命。他挣扎过后，还是将药含在口中，苦得舌根都有些发麻。他闭上眼，喉咙滚动，想硬吞下去，只要吞下去，便和这孩子永别了。他胃里一阵痉挛，猛地弯腰，将口中的药全数吐了出来。温宁拿起剩下的汤药，想再次灌入口中，可手一抖，青瓷碗从指尖滑落，竟摔了个粉碎。温宁只觉眼眶一热，大滴的眼泪顺着脸颊滑落。难道这是天意吗？他现在无父无母，这孩子是世上唯一和他血脉相连的人，带着他的骨血在黑暗中蜷缩着生长。想到这里，温宁顿觉自己好狠的心，一个无辜的孩子为何要遭此难？可他若不自己喝下堕胎药，待在侯府只会有2种下场，要么这中间被别人发现强行堕胎，要么能够生下孩子，但孩子要充作新奴，自己则被转卖。若是2种都不想，那他在这之前只能为自己赎身，或者逃出侯府。所以他现在最好要让侯爷对自己死心，若不然，就算逃出了侯府，只要侯府想找他，他便不会过得安生。谢金兰理罢公事，不等温宁来送药，便忍不住绕到耳房后的小灶房去看他。他这些日子虽忍着没动他，可野兽哪能容忍猎物长久地出现在他面前而不露出獠牙？谢金兰站在门外，恰巧看到此时满脸泪痕、香肩轻颤的温宁。怎么，打翻了本侯的药，便哭得这般伤心？温宁惊得浑身一颤，仓皇抬手，正对上谢金兰那双深不见底的眸子。到底为何而哭？温宁别过脸去，好似所有的委屈都想要在此刻找到一个宣泄的出口。他未细思量，便脱口而出：想起了嫁给柳郎前的青梅竹马。又是柳郎，又是青梅竹马，这话里的意思是，她虽死了丈夫，可心里还有另一个男人。谢金兰脸色骤然沉了下来，眸底似有寒刃出鞘。青梅竹马？怎么，你还想再嫁与你的青梅竹马？温宁本能地向后退了一步，低声道：还是个书生，说好了等中了举就来赎奴婢。未等他言罢，谢金兰居然揽住他的腰肢，将他困于灶房的角落里，封住了他欲言又止的唇，亦将他未尽之语尽数吞没。温宁惊慌不已，伸手推他，身子却被他钳制得更紧。他的吻炽热又用力，似在惩罚着他刚才说的话。
温宁伸出皓白纤细的双臂，鬼使神差地攀上谢金兰的脖颈。男人感受到她的动作，霸道的吻也变得温柔克制，绵转在唇间的呼吸越来越重，越来越滚烫。过了许久，谢金兰才缓缓将怀里的人儿放开。谢金兰声音低哑，威胁道：可还要加那书生？奴婢天生克命，不敢沾染侯爷。哼，加于旁人，你不怕克夫相害，则与本侯倒是计较起来了。归纳总结，你在乎本侯，心疼本侯，怕本侯死。温宁竟不知谢金兰如此巧言善辩，他咬了咬唇，半天没有说出一句话。本侯命硬，那书生受不得，你得冲我来。温宁感觉自己似是弄巧成拙，他此刻像是待宰的羔羊，他不甘心，又寻了另一个说法，求着谢金兰道：于礼法，斩衰之丧应当为期3年，求侯爷至少让奴婢为夫君守节1年，待1年期满，奴婢任凭侯爷处置。为他守节还要多久？只需半年多。届时不管肚子里的孩子能不能来到这个世上，温宁觉得他已然尽力了。又是半年多，什么叫只需半年多？谢金兰头一次觉得对付一个女人比行军打仗还要棘手。具体是多久？温宁算了算日子，有些心虚的道：8个月。其实到他要生产的日子只需6个半月，可8个月后确实是柳家公子的忌日，他这么说也没有错。要8个月不能碰他，他又不是什么圣人佛子，做不到清心寡欲。也许从前是，可碰到他后便不是了。本侯可以不走最后一步，但其他的难以避免。这已是谢金兰做出的最大让步。他明明可以直接拒绝，可对上他那双渲然欲泣的桃花眼，心还是软了。温宁当然听明白了这话里是什么意思，他死死咬住下唇，似在祈求谢金兰能再给他些回旋的余地。若是不说话，本侯就当你答应了；若是拒绝，那本侯便不管什么斩衰之丧、守节之礼，现在就可要了你。温宁吓得身子一颤，奴婢遵命。只是此刻心里百思不得其解，不是说他有隐疾吗？他到底有没有？灶房外，唐林一身襦裙被浇得湿透，他亲手为侯爷做了蜜饯，却不想看到这一幕。唐林眼底猩红一片，指甲深深陷进掌心的肉里，血丝顺着指缝流出，却感觉不到疼痛。他看见温宁主动攀住侯爷的脖子，侯爷亲吻他，热烈的，轻柔的，那是他做梦都想得到的触碰。唐林心里暗暗发恨，狐妹子贱骨头，该死。姑爷沈林前来接谢婉归府，前日已至，次日仍未离去，言明是要与谢金兰共饮一杯。二人聊完朝堂之事，又闲聊私事。听下人说，你今日睡到日上3竿才起，到我府邸来，难不成是来补觉的？沈林生得风流韵界，一笑便眯起那双狐狸眼。你这清心寡欲的，一看便是没开过荤。我和你姐都多少日子没见了，不睡到日上3竿才不正常。谢金兰只顾饮茶，不想再搭理他。沈林露齿一笑，凑近谢金兰聊起了八卦。前些日子我去了一画坊，看到首座挂的是一绝美女子的画像。怎么，要我告知谢婉？谢金兰称呼谢婉从来都是直呼其名。别啊，说不定你还认识呢。别卖关子了，有话快说。我问那老板，这是哪家的女子，竟是这般绝色？他开始死活不说，我又实在好奇，只能拿银子让他屈服。他这才肯开口，说是安远侯府一个叫唐柱的采买管事，找了他店里的画师进府，偷着看了一个绝色婢女，要求照着她的样子画了一幅轻纱半眼图。画好后，老板看了也实在喜欢的紧，遂让画师改了装束，也放在了自己画坊一幅。一时间才子争夺，终日不绝。可我来了2日，怎么没见你府中有这等绝色？谢金兰眸色陡然一沉，白玉扳指被碾得咯吱作响。他心里清楚，那画像所画之人定是温宁。我府中没有，怕是你打听错了。怎么可能？你当我那银子是白花的？不会是你金屋藏娇吧？他说完又自觉地摇了摇头。安远侯冷得和块冰似的，应当也没这般风情。谢金兰摩挲着杯子，不禁拿眼去睨他。沈林叹息一声，只道是不能在侯府多住几日，要不然他定要将那绝色女子给找出来。送客。夜阑人静，温宁将熬好的药送着内侍，谢金兰便没打算放他走。他想起沈林所言，心中便觉不是滋味。温宁明明就在自己身边，却被无数目光觊觎，他真想就这般将他囚于自己的卧房之中。温宁一双烟眸欲湿，
唇上的水光尚未干涸，便被他抱着朝雕花拔步床走去。不要，求侯爷放奴婢走。谢金兰将他轻轻放至床榻，低手伏在他耳畔，声音暗哑：你是本侯的解药秘剑，本侯怎可放你走？他一低头便能看到悬挂在他肩颈被撑得紧绷的小衣细绳，青丝披散，蕉叶绯红。男人滚烫的鼻息在他耳畔呼呼而下，炽热的吻落在耳垂，又附上嫣红的唇瓣，顺着纤长的玉颈一路辗转而下。侯爷，水雾般的眸子早已波光潋滟，撬开束在他纤细腰肢的束带，衣衫褪尽，七双赛雪，勾魂摄魄。谢金兰只觉气血上涌，理智几乎要崩了弦，垂蔓轻眼，罗帐低垂，素帛尾定无声，似怕惊碎着满是旖旎。紧要关头，谢金兰只得冲进地室，冷水浇下。受过石桥，夜静水成仙，轻落剑影皎皎。禅庭贪婪不倒，十里荷花妖娆。幻入暮色深处，湖光旖旎水潮。找的是圣药，助心茶冰中疗。开山正一盏，碧落春深情萦绕。素手书冰桥，风光无限好。愿这时光温柔到老。不出2日，沈林所说的那个画坊便以勾结黑市、销赃书画的罪名被官府查封。温宁的那幅画像自是落到了谢金兰手中，至于堂主手里的那幅，他必须亲自去拿，言称拿取，实则偷窃。堂主手里的那幅画风露骨，他不会再让温宁蒙羞。他半夜潜进堂主的房间，一个手刀就将他劈晕在床。当他看到挂在内帐里的那幅画像时，又朝堂主胸前猛踹一脚。堂主醒来，感觉自己又断了2根肋骨，直骂哪个淫贼偷了他的画像。谢金兰将画像带回内室，一想到堂主整日对着画像亵渎，便知他死期不远了。可他不得不承认，自己看到那画像时，确实生出了许多别的心思，甚至是不甘。温宁是他的，真正能勾勒出他身体的，也只能是他谢金兰。昨日于这内室的雕花拔步床上，他眸底惊红，急欲将他吞之入腹，可为恪守与他的约定，谢金兰只得强压欲火，数次去避室冲冷水，才稍稍平息了体内那股横冲乱撞的躁意。他不得不承认，自己也想要温宁的一幅画，一幅只属于他的画。想到这，谢金兰来到书房，取出绢帛、蘸墨、落笔，喉结滚动。他第一次觉得自己如此龌龊。谢金兰是有丹青鬼术，画中扮演的衣带无风自拂，血肌莹润，身姿曼妙，楚腰齐领，玲珑有致。即便此画已臻极致之境，可谢金兰却认为它的美好又岂是这些画作所能描绘出来的。至晚膳时辰，温宁将备好的吃食送至书房，谢金兰正在书案前凝视着自己的画作，见温宁进来，迅速将画卷卷起。他有些心虚，又有些隐秘的欢喜。温宁这会儿见到谢金兰，还有些不自在。侯爷，又晚膳了。谢金兰在饭桌前缓缓落座，随即将他拉入怀中。给你调派的2名丫鬟可否？如此，你便无需做这些琐事了。那奴婢该做何事？谢金兰勾起他的下巴，嘴角泛起一抹轻笑。你说呢？温宁即刻领悟了话中的深意，面色微红，婉言拒绝道：不必了，侯爷，奴婢挺喜欢做膳房的差事。温宁深知侯爷对自己不过是图一时新鲜罢了，待这股新鲜劲儿一过，他便能离开这听松院，或许还能觅得良机逃离侯府。